这个38军有一个团，我记得叫335团，因为他这个腹背受敌，被敌人包围了，这个粮食上不去啊，这个袋底粮食和水早就吃光了喝光了，有个小战士饿得实在不行，实在难受了，他就偷偷地找了几块石头放在嘴里，放嘴里后他觉得挺好啊，石头在嘴里把舌头给他翻动翻动，刺激唾液分泌，另外这个嘴里有个石头吧，活动活动好像也让他减少了饥饿感，所以他就不断地这石头在嘴里翻动，同伴的战士们发现了，说你干什么呢，大家早就没有吃的了，你怎么还有吃的，你有吃的怎么不拿出来让大家吃，就跟他去找他，他不说，他就闭着嘴不说，完了他不说，大家越怀疑了，就开玩笑说你别把嘴张开，最后没办法把嘴张开，张开一看是石头，这些这个年纪大的战士啊班长嘛都非常难过啊，非常感动啊，就问他你为什么要吃石头，他说饿得不行了，饿得太难受了，他说吃石头行吗，他说能够减少饥饿感，能够分泌唾液，我觉得好一点，大家听了以后啊，也这个把石头放到嘴里，大家感觉的也不错，他这个班全班都吃石头了，别的班看了以后也跟着他学也吃石头，结果全团都吃石头。